因为行动电源它本身就是一个比较怕撞击的东西。如果你跟手哥一样，在使用行动电源，或者是你在使用3C 商品的时候比较容易手滑，那你在选择的时候可能就是要谨慎一点。哈喽大家好，欢迎来到手哥科科，我是手哥。前阵子有发生了一个行动电源的爆炸案件，所以这一集影片手哥就要来跟大家聊聊，到底怎么样来选购行动电源。到底是容量越大越好呢，还是体积越薄越好呢，还是功能越多越好呢？我们这一集就要来和大家聊聊。在我们开始进入正题之前，我们先来了解一下电池。充电电池目前分成两种，一种是锂离子电池，另外一种是锂聚合物电池。那锂离子电池呢，它就是我们常看到这种圆柱形的电池，例如我们在外面很常买到的18650电池，或者是 GOOGLE 的第三代电池，它使用的21700电池，它都属于锂离子电池。那它的特色呢，是能量密度很高，所以很多大容量的行动电源或者是电池都会用锂离子电池，成本比较低，比较容易取得。另外一种叫做锂聚合物电池，它的特色就是体积小，然后方便携带，所以有很多的智慧型手机都会采用锂聚合物电池，就是我们看到那种平平一片的这种电池，几乎都是锂聚合物电池。那它的特色呢，是不会漏液，而且它比较不会爆炸，所以它的安全性也相对比较高。不过我刚刚讲的不会爆炸是指一般的使用情况下，如果你去把它击穿或者是凿穿的话，或者是你去折叠它的话，它还是会有爆炸或者是燃起大火焰的可能性。那在讲行动电源的时候，首先要先给大家几个观念。第一个观念是只要电有在流动，它就有可能会发热。第二个是只要它的能量被转换就会发热。什么是能量转换呢？比如说像电池，它就是把电能转成化学能存在电池里面，这个转换过程就可能发热。另外一种是灯泡，灯泡的话它就是把电能转换成光和热，所以它会发热。那这个观念大家要先记得，因为我们的行动电源其实就是由电能转换成化学能的方式来储存，所以它会变热。再来我们来了解一下行动电源有哪一些地方会发热。首先我们来讲纯行动电源。什么叫纯行动电源？就是只能把电充到这个电池里面，然后再把行动电源里面的电充到手机，只有这些功能，它没有其他功能。那我们讲纯行动电源的话，它的发热的地方大概有三个。第一个是它的电源管理晶片，因为它要去调整还有转换这个电压电流，所以这个地方它会发热。第二个是电路板，因为我们电池在放电的时候，它会依据你充电装置的要求，那电压它会提升到不同的电压，所以它这边电路板会有一个升压的输出转换电路，在这个环节也会发热。第三个是电池本身，就刚刚提到的，在从电能转换成化学能的时候，它也会发热。第二种是，如果你的行动电源有无线充电功能的话，这个线圈本身就会发热。比如说手哥现在手上这一颗，这个圆圆的地方，它就是一个无线充电的线圈，所以这个地方会发热。第三种，如果是你的行动电源是连变压器都内建的话，变压器本身也是热源之一。这时候你可以去想想看哦，这些东西都组合在同一个行动电源里面，所以一旦你让你的行动电源这一些零件一起工作，它的发热功率就越多，所以行动电源越忙它就会越热，这个道理大家要先记住。那就以手哥手上这一颗行动电源来说，这颗行动电源它本身支援对行动电源的快充，所以当手哥在帮这颗行动电源利用 PD 快充的时候，它的温度会上升到38度左右。另外是如果手哥在使用无线充电，把这个手机靠在这个无线充电的线圈这边充电的话，它的温度会提升到将近50度，所以大家可能要注意一下，像这么薄的行动电源，那某一个地方是它已经产生50度相对比较高的温度的话，那这个时候就要特别注意了，因为其实行动电源会发热的地方很多，这个大家就要特别留意一下你的使用情境。在讲了以上的这些使用情境后，其实大家可以发现你的使用习惯决定了你要买什么样的商品。以手哥自己的状况来说，摔到充电器或撞到充电器的次数远远大于行动电源。为什么？因为充电器常常是放在地上嘛，
或者是你插在这个墙壁上嘛，所以有时候你不小心拉到，或者是被人家踢到，或者是你不小心没拿好放在地上的时候没放好，哦，都可能会撞会摔。那可是行动电源不会，因为你通常用行动电源的时候，你会放在你手边嘛，比如说放包包里或放桌上，但放包包里那个不建议啦，因为行动电源会发热。放桌上或者是放在你的椅子上，通常比较不容易摔伤，因为行动电源它本身就是一个比较怕撞击的东西，所以如果你跟手哥一样在使用行动电源，或者是你在使用3C 商品的时候比较容易手啊，那你在选择的时候可能就是要谨慎一点。什么叫谨慎一点？就是尽量在使用的时候不要去撞它，或者是你不要选择那种又怕撞然后又要常使用的东西。所以这时候你要考量哦，充电器到底要放地上还是放桌上，哦，那这个东西为什么要特别注意？因为接下来它就关系到你选择这种充电产品的重要程度。最后首哥帮大家总结一下选择行动电源的几个安全秘诀。第一个秘诀是选择大品牌，基本上就比较不会吃亏。这边指的大品牌包含一些 CP 值比较高的大品牌，比如说小米或者是紫米这种厂商，虽然说它便宜，可是因为它是大品牌，因为它对于这种制造上它有比较多的经验，所以你选择大品牌基本上你就比较不会遇到一些不知名品牌，不见经传的品牌，它可能会在一些地方偷料，或者是设计上比较没有注重安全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是BSMI 这个认证一定要有，虽然说有 BSMI 不能保证一定不会出事，可是你没有 BSMI 的行动电源就是危险，除非选择的是大品牌。所以如果你看到一些小品牌又没有 BSMI 的很便宜，千万不要买，因为风险它就是带在你身上，这种东西是你随时带在身边的，千万不要为了一点点钱把这个风险背在自己身上。第三个是转换效率越高越好，那这个很多行动电源比较好的，比较认真做事的，他们都会标示电池容量还有额定容量，这个通常转换率越高越好。那首哥建议啦 75% 以上转换率对你来说是比较好的，因为你在使用上你也可以充比较多的电。那有关于转换效率的这个工具，首哥放在下方资讯栏有个连结，大家可以点下去，然后输入自己行动电源的电池容量、电压等等资讯，首哥这个工具就会帮大家算出来你这个行动电源的转换效率到底好不好，通常是60-70啦，那有比较好的可以到75啦，那也有少数的行动电源可以到80以上。如果你有找到的话，如果它又是大品牌，我们刚刚讲的几个安全秘诀，就基本上那个行动电源就不会太差。第四个是避免在高热的使用情境。那如果说你不知道什么叫高热的话，一个简单一点的秘诀就是你拿起来摸起来有一点烫手感的，就要小心。高热使用情境其实就是刚刚首哥提到的那几个发热的来源组成的。所以如果说你发现你在这样子使用的时候，同时这样子使用，比如说我同时在帮行动电源充电，又同时又插着手机在使用的话，那这个时候容易产生热，那你就要避免说同时帮行动电充电又放电，或者是你发现你在使用这个无线充电的时候很常常发热，比如说首哥 iPhone 放在无线充电板上的时候常常热到说，手机暂时停止充电，那这个情况下你就是一旦发现就要避免，因为行动电源怕高温。第五个就是不要撞不要摔，因为行动电源里面它除了电池以外，它里面还有一些线，甚至它有一些电子零件，但是因为我们不知道它的电子零件到底有没有做得很安全，它有没有做该做的隔离或是该做的隔热，有没有做好，所以尽量不要去摔它撞它。那如果说你有真的很大力去撞到的话，首先建议这个行动电源就换掉了，或者是你行动电源用个2-3年以后就把它换掉，因为行动电源一颗现在就几百块而已，一年花个400-500块，一天1块多，其实用个2-3年也够本了啦。最后一个是不要边充电边放电，就是你不要一边帮行动电源充电又一边帮你的手机插着行动电源在帮手机充电，这个情况下对行动电源是比较伤的，特别是一些设计比较没有那么精良，就是比较没有经验的厂商所设计的行动电源，它可能不一定会有行动电源的放电保护或是过热保护，那这时候你的行动电源有可能太热了，行动电源本身的控制器也没发现，那这时候就可能会造成行动电源过热。以上就是首哥帮大家整理的行动电源的选购秘诀还有安全秘诀，你现在可以看一下手边的行动电源是不是已经落入我刚刚提到的这些不安全的范围，那如果有发生的话，建议你可以把行动电源拿到便利商店或者是各大电信商的直营门市去回收，
然后再根据刚刚首歌所提出来的，根据你的使用情境来选择最适合你的行动电源，这样子才能买到又安全又大容量又可以随心安心使用的行动电源。好，这次我们的分享就到这边，如果你喜欢这一次的主题，欢迎按赞分享，最重要的是订阅按起来，那我们这一次就到这边，拜拜。